爷爷，冷。乖，再忍忍，等天亮了，爷爷去街上买柴。老根叔，你家还有柴吗？昨儿夜里我家水缸都冻裂了。没了，城外10里地的枯树丫子都被剪光了，今儿只能去买高价柴。买？你还不知道吧？西市的柴炭价昨晚又翻了1倍。钱东家，前天干柴才80文一捆，怎么今天涨到300文了？这比吃人的刀还狠啊！就是，城里刚有点活路，你这是要冻死咱们！各位乡亲，这话怎么说的？大雪封山，路滑难走，我手底下的砍柴工、烧炭工不得吃饭，不得多拿点辛苦钱。我钱某人明码标价，嫌贵，嫌贵自己出城砍去。去，买不起别挡道，后头有的是人买。大人，城里冻伤的人数从昨晚到现在已经过了300了。柴炭行那帮吸血鬼联手把控了日价，百姓修路起房刚攒下的那点工钱，全被他们连骨头带肉吸走了。这帮孙子！大人，铁骑山那边有煤，俺也去带人拉几十车进城，分给百姓烧。原煤发烟多大，你打铁的不知道。百姓家里的土坯房没有高烟囱，门窗一端，原煤直接扔进火盆里烧，半夜全城得毒死一半。那可怎么办？不能烧丛煤，买不起木炭。大人，再这么冻下去，新垦的冬麦还没熟，人就先死绝了。丛煤不能烧，那就让它变成能烧的。大人，这些都是炉子里用不上的碎料，火眼一堵就灭。平时俺们都当垃圾填沟用。这不是垃圾，去挖些粘性大的黄泥来，再打喷水。卢二，去打个铁木子，圆柱形，中间留10几个通透的针眼。带眼的铁模子，大人，这是要打暗器。这是朔州百姓过冬的命。哟，知府大人，这是要唱哪出？捏泥巴给咱们取暖？着了，真着了，而且没散。这叫蜂窝煤，用的是铁厂不要的碎煤渣和城外的黄泥，一块能烧1个半时辰，火不断，夜不冷。大人，这东西贵不贵？1文钱，2块。1文钱2块，俺家都火了！知府大人请便呀！神都，你断我财路！东家，那蜂窝炭太便宜了，街上的老百姓全去排队领铁厂的废煤渣，自己和泥了，咱们的柴1根都卖不出去了。便宜能当命烧吗？煤这玩意儿最大的毛病就是气毒，没烟囱、没排烟管，闷在屋里烧，半夜就能让人死得悄无声息。去，带人把城里城外所有的竹筒、铁皮，甚至陶土管子，全给我高价包下来。我看他沈度拿什么给这几万户人家排毒烟？想冻死我钱某人，我先让他朔州变成一座死人城。大人，出事了！钱老大那个畜生把市面上所有能做排烟管的材料全扫空了。现在百姓家里买了蜂窝煤，却做不出排气管。天这么冷，晚上肯定要关门窗。这要是烧一宿，明早起来得死多少人啊！铁皮不够，铁厂的料都用来打农具和军需了，根本分不出铁皮来做烟囱。大人，这可咋办？煤都发下去了，总不能大半夜挨家挨户去浇灭吧？垄断主管，囤积铁皮，商人的脑子永远只盯着买卖这2个字。可惜你们不懂什么叫基建，不就是排气吗？不用主管，不用铁皮。罗二，立刻召集所有泥瓦匠。陈老根，把城外的黄土给本官挖穿。大人，黄泥怎么排烟？从今夜起，本官要让邵州每一户的墙里都长出会呼吸的火烫。拆了。大人，拆了床，俺孙子睡哪儿啊？地上更冻人啊！睡土台子，不仅冻不着，还能烫得你翻身。靠这面墙，用废砖砌个半尺高的长方台子，里面用碎砖垒出3道弯曲的空心沟，像蛇盘阵一样。大人，这砖头缝里走什么？走火，走烟。把蜂窝煤泥炉嵌在台子一头，热气和毒烟顺着这3道空心沟往里钻，热气会把上面的砖头和黄土烤得滚烫，最后在墙根底端凿个洞，毒气不经过屋里，直接顺着土岩道排到大雪地里去。我的老天爷，这不就是个平躺着的大火炉吗？别废话，
动手！今晚全城的泥瓦匠不许合眼，一家一家给我垒！热的烫手，暖和了，不用挨冻了。大人，您这招火炕绝了！钱老大把全城的铁皮主管全买空了，指望咱们买不着排气管被堵死。他做梦也想不到，咱们的排烟管是砸在墙里的。通知全城，蜂窝煤按1文钱2块敞开公益。至于钱老大，不用衙门去抓他。过不了今晚，他自己就会死在自己囤的那堆破烂里。不可能，不可能！没有铁皮排烟，他们怎么敢烧煤？他们不怕死吗？东家，完了，全完了！知府大人带人砌了什么火炕，烟全从墙根底下排出去了。现在全城都在烧1文钱2块的蜂窝煤，咱们高价借印子钱收来的这堆铁皮主管全变成废品了，1文不值了。姓钱的，你借咱们的银子囤废铜烂铁，今天还不上钱，拿你的铺子抵债。沈大人，草民这一趟，怕是把身家性命都搭进去了。棉花和粗布运到了，到了，整整20车上好的过冬棉花，还有几10匹庆州运来的土布。可是大人，货到了却卖不动，也做不成衣裳。怎么会？大雪封城，百姓就算有了火炕，出门干活也得穿冬衣啊。百姓是想买，可他们买得起棉花，却不会纺线织布，更不会裁剪做冬衣。草民本想雇城外的纺织作坊，连夜赶制棉衣，可那作坊的东家徐老太公，联手了几10家老布坊，把纺车和女全锁死了。徐老太公放话了，说咱们朔州坏了行规，他不仅不接咱们的活儿，还放出风去，谁敢私下帮寿州百姓做一件冬衣，以后就别想在这一带吃纺织的饭。这徐老太公是庆州退下来的老乡绅，仗着手里捏着方圆百里的土布作坊，这是要趁火打劫，掐咱们过冬的脖子呀！大人，棉花堆在货站里变不了线，百姓出门冻得直打巴索，这可如何是好？他不接活，咱们就不求他。朔州这口饭，本官早就说过，不看别人的脸色。大人，俺们在村里是纺过线，可这老纺车一天摇断手，也纺不出2两线啊！就算俺们日夜不休，也赶不齐全城人的冬衣啊！东西打出来了，打出来了，全按大人的图纸敲的。这叫多顶纺车和飞线。以前你们用手头削，一天只能织半匹布，现在脚踩踏板，手拉皮绳，飞修自己跑，一天能出过去5天的量。快，太快了！这东西像长了眼睛一样。从今天起，成立朔州妇女织造互助社，棉花官府出，纺车铁厂打，织出来的布一半归你们自己做冬衣，另一半官府按市价全收。朔州城的冬衣不用求乡绅，不用求老爷，你们自己给自己织出一片春暖花开。偌大的书之城，几万泥腿子，竟然找不出会算账、看懂尺寸图的人。我下一刀，难道要劈向那群只懂4书5诗的老酸叔？错了，又错了！互助社那边交上来的棉布账，3尺计成3寸，5纺计成50匹，这账怎么平？您别光嚎啊，俺们工地也抓瞎。大人画的尺寸图，工人们看不懂，把5寸宽看成了3寸宽。今天烧出来的一整窑砖全废了。大人，朔州现在城建、工坊、互助社全转起来了，可满城几万老百姓挑不出10个能写会算的，下官就算长了8只手，也算不清做成的流水呀。字不识，图不懂，活自然干错。既然没人会，那就教。大人，去哪儿请先生？城里那些念过书的酸奴，平日里最看不起干苦力的，谁愿意来教泥腿子？本官不需要他们教4书5经。明晚开始，城东旧庙开夜校，你就是算术先生。荒唐，简直是有辱斯文！圣人造字是用来读圣贤书、考功名、明事理的，让一群泥腿子村妇学字，他们拿惯了锄头和铁锤的手，握得住笔管吗？哼，这字儿认了，难道还能当饭吃？在朔州，
认字就是能当饭吃。知府大人又在说笑，孔曰成人，孟曰取义，哪一句能变出大白馒头？本官不开科举，不考八股，朔州夜校只教你们3样东西：认名字、看图纸、算工钱。从今天起，凡夜校考核及格的工人，每日工分加3成。能看懂尺寸图的提拔为工帮长，能算清布匹斤两的，互助税多发2成补贴。大人，俺学，俺想算清楚俺娘纺了多少线，俺也学，俺不能一辈子让人帮着记。互助社的规矩：10寸为1尺，10尺为1丈。你们交部的时候，要是连这几个字都认不全，怎么知道记账的有没有少记你们的辛苦钱？你叫什么名字？俺叫石头，俺今天学会算100以内的加减了。这根线代表承重梁，长1丈2。你们眼睛瞪大点，别再给俺把1丈2变成2丈1，谁再看错，扣他3天工分。张婶子，你这10天交了3批土布，按市价该结240文钱，加上考核及格的补贴，一共288文，1文不差。婶子自己心里也算着账呢。好一个沈度，破了我的土布行规，还教那群泥腿子认字算账，真当这北地是他朔州一家说了算。太公息怒，他沈度能弄来棉花和救出粮食，可有一把锁，他绝对砸不开。你是说盐？入冬以来，官盐本就短缺，咱们道上的兄弟已经把周边几个州府的私盐口子全扎紧了。干苦力的人就得断盐3天。他朔州不是有铁厂有户社吗？人要是连站都站不稳，我看他还怎么打铁，怎么织布？大人，市面上连1粒盐都买不到了，家里腌菜的盐罐子全空了。工地上几个扛大包的小伙子，今天早上起来就喊手脚没劲。这不吃盐，人哪有那份力气干活啊？是啊，大人，听说外头的盐商放话了，一颗盐不往上上。大家莫慌，官府不靠外头的盐商。秋收的麦子，粮仓里还结余多少？回大人，地窖粮仓堆得满满的，过完这个冬绰绰有余。好，通知鲁二把铁厂新打的铁锅和多余的铁工具装车。南边的盐商想饿软我们的腿，我们就去北边，自己把盐换回来。哈哈哈哈！沈大人，你们的粮食和铁器救了我们的命。来人，把我们开采的盐拖上来。沈大人，这些矿盐苦涩难当，杂质太多，吃多了容易腹痛。平时连边军都不怎么愿吃。无妨，粗芒变精盐，差的不过是1道水1把火和一点草木灰。杂质滤掉了，但还有苦味。罗二，加草木灰水。大人，这能成吗？把上面的青叶舀出来，倒进铁锅里，猛火熬煮。这盐竟然比血还要白，比官盐还要细。这就是我们朔州自己的血盐。从今天起，朔州不缺盐，价格只有市面的1半。这还是那个年年要朝廷发救济粮的苦寒朔州？下官朔州知府沈度迎钦差大人。沈大人好手段啊！朔州竟富得流油，看来今年的过冬饷，朔州得多担待些了。沈大人，今年数州大丰收，这税粮得翻3倍，交3万担。另外，血盐和蜂窝煤的秘方一并上交朝廷。3万担！若是交3万担，开春后全城都得饿死。那是你们的事儿，本官只管收粮。哼，若交不出，那沈大人就是隐瞒赋税，欺君罔上。3万收，下官交。但朔州的规矩，交粮可以，得当着百姓的面明算账。陈家村麦子120斤，茶叶，俺在家用互助社的准称称过，足足150斤呢。放肆！朝廷的官称还能错？加上火漏，计100斤，滚下去！石头，大人说了，朔州的账大家一起算。
哪来的野小子，毛都没长齐，也敢跟本师爷对仗？陈家村昨日出库新麦150斤，按大招律例扣3斤火耗，实入147斤。师爷，您少记了47斤，这笔烂账俺们摄州不认。一派胡言，官称显示就是120斤。俺们铁厂铸的标准铁坨正好100斤，放上去试试。众称评价。刘大人，朔州的百姓虽然手上有粮，但心里有账。你想拿走3万升，可以，只要你的秤经得起全城的算盘。反了！泥腿子敢查命官的账，这是要断天下官吏的财路。大人，他们用算盘盯着，咱们1两火灶都摊不到，粮还怎么收？粮摊不到，那就捏他的命门。没铁厂，他哪来的煤炉和纺机？传本官军旨，朔州铁厂涉嫌违禁军功，立刻贴封条。我看谁敢贴！这铁厂是俺们朔州几万张嘴的饭碗。对，俺们日夜打铁，没拿过朝廷1分钱，凭什么封俺们的厂？凭什么？凭大招律例，民间铁器必须严格管制。你们这高炉日夜冒黑烟，打出来的东西奇形怪状，谁知道是不是在私造兵器，图谋不轨？抗旨阻挠者，按谋反论处。给我贴！慢着，钦差大人说铁厂私造兵器，不知可有证据？那些带齿的铁轮子、尖头的长铁钎，哪一个是正常弄具？这不是兵器是什么？开霞，大人看清楚了，这是多定仿长的传动齿轮，没有它，互助社1天就织不出300匹布。这是打煤砖的通孔穿，没有它，满城的火炕就会被毒气毒死。歙州铁厂打的不是刀枪，打的是百姓的命脉。多礼，大招律制，就算你造的是农具，高炉规模也超了规制。本官说封就得封。刘大人，你可知明年春天，朝廷要在这北地征调多少军粮？自然是按旧例。按旧例，北方连年大雪，冻土3尺，没有这铁厂打出的新式深耕犁，明年开春，老百姓拿木头去刨那冻得像石头一样的地吗？钦差老爷，旧犁头刨不开冬雪压实的硬土啊！俺们全村换了这新铁犁，1天能翻10亩地。您封了铁厂，明年种不出粮，俺们拿什么给朝廷交租啊？大人，这沈度把老百姓和春耕全绑在他那高炉上了，咱们犯不着为了点配方把自己的乌纱帽搭进去啊！既然都是农具，是为了来年春耕的大计，本官自会上奏朝廷，说明原委。沈度，你给本官记着。大人，熬过去了。钦差没敢动咱们，动脉长势极好，等着雪全化了，咱们就能大干一场了。雪化了，人活了，但有些埋在土里的东西也跟着活。皇神爷爷下凡了！完了，全完了！这是老天爷降罪啊！刚出头的麦苗全毁了！怎么会这么多？昨儿个还没见着影子，今天怎么像从地底下钻出来的一样？别动他们，惹恼了皇神是要绝胡的呀！快去城里请道士做法。看清楚了，他有手有脚吗？他会降雷下雨吗？他不过是一只吃庄稼的虫子。大人，这可是皇神，踩死了要遭天谴的。天谴？本官只知道，要是这几万亩冬梅被他们吃光了，全城人饿死，那才是真正的天谴。传令全城取消一切祭祀，衙门出钱，凡是抓到1斤蝗虫的，换2文铜钱。立刻组织人手，在麦田迎风向挖2尺宽3尺深的深沟。大人，您大半个月前让草民去周围州府暗中收购的活禽全运到了，整整3万只鸭子、1万只鸡，全在这儿了。大人，这节骨眼上您买这么多增鸭干啥？难道是看大家伙除虫太累，给大家餐？加餐？不，我是给他们加餐。鸡吃虫，鸭吃黄，这是天性。一只成年鸭子1天能吃200多只蝗虫。这3万鸭军，就是本官的除虫大将军。点火！烧死了一大半！大人，他们掉进沟里出不来了。放鸭！保住了，保住了，麦子保住了，不用挨饿了。大人，不好了，蝗虫是灭了，可这天已经整整2个月没下一滴雨了，朔河的水位退了3丈，城外的水井全枯了，麦子要渴死了。河床降得太低了，老桶车根本够不着水。从这崖上挑一档水下去，走到田里就洒了一半，全渗进旱地里了。这麦苗刚躲过虫灾，这会儿叶子全卷了。老天爷这是存心不让咱们活呀！这可怎么向大人交代？这几万亩地，就是全城人一点一滴挑，也挑不活啊！
大人，这玩意儿看着像一节一节的骨头，您让俺打这些带凹槽的木板和铁扣结干啥？这叫龙骨水车，也叫翻车。河水太低，普通的桶车提不上来。我们用这些木板串成链条，放在长长的木槽里，一头伸进河底，一头架在崖上。只要转动上面的齿轮，木板就会像刮刀一样，硬生生从河底发上来。俺懂了，就像拉磨一样，推下去，这水被木板卡在槽里，只能往上走。这法子绝啊！立刻动用铁厂所有的人手，我要在3天内造出10架大型龙骨水车。没有木材，就去拆废弃的旧城门。大人，这真的能行吗？这么高的崖，水真能倒流上来？鲁二，带3个兄弟上来。踩！天哪！水上来了！老天爷不给水，咱们知府大人自己把水抽上来了。这车真好玩，像条长龙在喝水。禀沈大人，南方3州连日大旱，寸草不生，官府不仅不开仓放粮，反而加紧税招秋税，那百姓怎么活？活不了，所以他们全逃了。南方3州的灾民听闻朔州丰收，有吃有喝，正拖家带口往北边涌来。先头部队已经过了铁戟山，足足有5万之众。开城门！5万人不是灾难，是朔州建造天下第1城的5万块金石。粮食有吃的，大家快抢啊！退后！谁敢抢？先问问俺手里的锤子。朔州有粮，也能让你们吃饱，但在朔州不养闲人，想吃这口饭，拿你们的力气来换。青天大老爷，俺们是南边逃荒来的，只要给口吃的，您让俺们当牛做马都行。可俺们这群人里有老有小，有伤有病，他们干不动重活，难道就只能等死吗？是啊，大人，5万人里真正能干苦力的青壮年不到1半，剩下的人白吃饭，咱们的粮仓撑不过1个月的。老人家，在朔州没有废物，青壮年去西郊挖沟和泥打土坯，1天包3顿干饭。老人和半大孩子去捡石头拔干草，1天2顿稠粥；妇人去互助设法纺线缝衣，按件计工。只要你还能动弹，朔州就有你一口饭吃。赵爷爷，你们这队今天上午打了500块砖，记上10个工分，拿着这木牌，中午去食堂多2个杂粮窝头。多谢肖掌柜的。神了，大人真是神了！这5万人不仅没把咱们吃垮，反而干活干疯了。短短5天，他们打出了30万块土坯砖，清除2000亩荒地。互助社那边，流民妇人们为了多赚几口粮，没日没夜的纺线，新冬衣的产量翻了1倍。这5万人真的是宝贝啊！这只是第1步，等砖粮干，我要把朔州的城墙往外推10里。老哥哥，你这是咋了？吃太急噎着了？不好了，死人了！是疫病，是水土不服引发的伤寒痢疥，会传染的。大人，天热，流民们随地大小便，又直接喝河里的生水，这病从口入，加上晦气熏城，一旦散开，全城都得遭殃。必须立刻封锁工地，把病患拉到深山里去，自生自灭呀！大人，万万不可啊！一旦放弃他们，剩下的几万流民必定会发生暴乱，咱们朔州就毁了。自生自灭，本官把他们带进朔州，就没打算让他们死。孙主簿，立刻动用府库所有存银，去附近州府买绳石灰、艾草和鸣风。鲁二，把铁厂的锅炉全搬出来。知府大人有令，从今天起，任何人不准喝1口生水。全凭木牌来领粮白开，谁敢偷喝河水，扣罚3天口粮。这是公共茅泽，以后所有人不论大小，必须来这里解决。大人，俺们乡下人随便找个草丛就对付了，何必费这劲儿盖房子拉撒？随地大小便，苍蝇蚊虫就会带着病菌爬上你们的饭碗，这就是你们生病的原因。拉完之后，用铲子盖一层草木灰，发现乱拉乱涂者，直接赶出朔州。大人，这玩意儿臭烘烘的，堆在地里，不是把庄稼都熏死了吗？这叫高温堆肥，封住泥土，里面的东西会自己发热，各式岂能烫死虫卵和废物，就会变成让土地肥得冒油的黑金。有了它，咱们新开垦的几万亩猎田，全能变成上等水浇地。大人，查清楚了，那5万流民不仅没把朔州吃垮，反而被沈都弄去打土坯开荒地了。如今朔州城外堆满了砖石，兵强马悍，粮草充足，连那些污秽之物都被他变成了肥田的宝贝。好一个沈都！
本以为他朔州是个穷山恶水，没想到竟让他搞成了一块肥肉。他沈度再能干，也不过是个只会种地砌墙的书生。朔州那点衙役能挡得住什么？通知黑风寨的大当家，就说朔州现在各种物资充足，只要他肯出力打下朔州，物资咱们平分。弟兄们，庆州知府透了底，这工地上堆的都是粮食和布匹，连个壮汉都没有，全是一群饿得没力气的流民。冲进去，粮食归咱们！冲啊！有陷阱，地上全是坑。拿起把破农具就想挡住老子的钢刀，弟兄们，砍死他们！他们想抢你们的粮，回你们刚建好的家。朔州的汉子们答不答应？不答应！推车，扬粉！我的眼睛！什么东西？打铁的规矩，一寸长一寸强，给派！大人，全抓住了！这帮贼人真是不堪一击。咱们的工人除了一些皮肉茶伤，一个重伤的都没有。沈度，你别得意，庆州知府周大人就在10里外，带了2000府兵正往这边赶。你们抓了我，他正好名正言顺的接管朔州。剿匪，好啊！本官正好嫌城墙修得太慢，缺些白干活的劳力。既然周大人送人头上门，那朔州就照单全收。沈大人，本官听闻黑风寨洗劫朔州，日夜兼程赶来救援，大人受惊了。多谢周大人挂念，不过贼人已经被本官手下的工匠拿下了，朔州一切安好，就不劳劳庆州兵府兵进。沈大人此言差矣，这些流民来历不合理全，本官必须带兵接管府库，彻查流民进营地。接管朔州，周大人，他们握枪的手都在抖。你们是兵，但你们也是爹娘生养的百姓。本官问你们，庆州府已经拖欠了你们几个月的军饷。沈度，你敢妖言惑众，给我拿下！沈度，你敢妖言惑众，给我拿下！你们跟着他吃不饱肚子，还要被逼着来抢穷苦百姓的口粮。但在朔州，只要你肯出力气，一天3顿干饭，顿顿铺大路，不仅管饱。州下现在缺人修城墙，拿起铁锹，本官保你们顿顿有肉吃。年底带着新棉衣回家见爹娘。俺已经3个月没见过1文钱军饷了，家里老娘还饿着肚子。当兵是为了有口饭吃，不是为了作孽。俺不干了，俺要修城墙。反了！你们要造反吗？本官杀了你们！周大人，多谢你不仅送来了黑风寨的劳力，还给本官送来了2000精壮的修城队伍。回去告诉那些眼红朔州的人，朔州的墙是用民心筑的，谁再敢伸爪子，这满地的长矛就是他们的下场。滚！大人，南城墙已经推出去10里地了，商业区、作坊区都规划好了。接下来只要铺上青石板，盖上商铺，咱们上周就能焕然一新了。商铺的图纸都画好了，就等着下金石了。大人，可是咱们没石头了，要盖地上的碎石和黄土投用力基的，所以后封禁只有铁脊山深处才有这种矿石。铁脊山深处，万万不可啊！大人，那地方地形险恶，到处是悬崖峭壁，最可怕的是，那山里有瘴气和毒物，进去了连方向都分不清，历来被称为吃人山。天下第一城，不能用泥巴捏，没有路就炸出一条路，有瘴气就破了他的瘴气。大人，这就是吃人骨了。您看那雾，那是千万年积攒下来的枯枝反叶沤出来的毒瘴气，人要是吸上一口，不出1炷香的功夫，就会头晕眼花，咳血而死。青天大老爷，俺们不怕出苦力，也不怕流汗，可这看不见摸不着的毒气，那是索命的阎王啊！大人，俺先进去探探路，若是俺出不来，您就带兄弟们回去。不用探，本官说了，朔州不养闲人，也不送活人去死。昨晚让护助税连夜缝制的东西带来了吗？大人，护助社的妇人们熬了一宿，按您的图纸缝了这几百个面罩，里面塞的全是敲碎的木炭渣子和干艾草，这玩意儿捂在鼻子上能挡毒衣。毒瘴气说到底不过是草木腐烂生出的浊气，木炭生有1000万微控，能吸附污秽；湿布能滤去粉尘，艾草能提神醒脑。全部带上，
扎紧边缘，不许留缝隙。神了，真神了！俺一点都不觉得气紧，大人的木炭罩子把毒气全给吃进去了。大人，是上等的好料，这石头硬得很，敲出来的石板，刀砍上去都不留白印儿。动手，开山！大人，不行啊，这青条石太硬了，俺们铁厂新打的精铁镐头全卷刃了。老爷，这山石跟铁打的一样，就算俺们把手骨头砸断，也开不出修城墙的石料啊！硬碰硬是下策，既然铁镐凿不开，那就让它自己裂开。全体放下铁镐，去捡柴，把这座山谷里所有能烧的枯木全给我堆到崖壁下面，堆得越高越好。把这座山谷里所有能烧的枯木全给我堆到崖壁下面，堆得越高越好。大人，咱们没带凿子，也没带壮木，光生火有什么用啊？烈火已经给了他最热的脾气，现在给他浇上一盆透心凉的冷水。灭火，去暗河打水。大人，往哪儿泼？正对火烧的地方。所有人，听我号令，一起泼！千万别靠近！炸开了，石头自己炸开了，这是神仙的手段啊！这叫火焚水击法，最硬的骨头也怕忽冷忽热。现在，用你们的铁钎去撬那些裂缝，顺着纹理开石。好料，真是好料！有了这石头，朔州的城墙就是拿炮轰都不倒。石头是好，可大人，这怎么运下山啊？几千斤重，咱们就是把腰折断也抬不动啊！铺滚木，在石头前头绑上粗麻绳，挂上铁厂打的滑轮。动了！大石头长腿自己走啊！沈大人，新城的商铺地基刚打好，外州的客商就闻风而动了。今天一天就卖出了50间铺子，真是想都不敢想啊！大人，咱们这城的架子算是彻底搭起来了，有粮，有钱，有城墙。我看这北地，谁还敢轻视咱们朔州？城墙挡得住流寇，却挡不住看不见的刀子。邵州富了，商路通了，京城里的那些大买卖人也该坐不住了。这10万两雪花银，只是咱们江南商会的见面礼。只要大人点头，朔州铁厂和织造互助社的契约归我们商会统管。以后朔州的百姓只管低头干活，销路定价全由我们包圆了。大人您呢，坐享3成干股，岂不美哉？大人，这笔银子能修好几段城墙了。10万两，买我朔州几万百姓的命脉。钱大掌柜，这算盘打得可真精。大人这话严重了，咱们是正讲生意，互利共赢嘛。今日你用10万两买断铁厂和互助社，明日朔州的铁犁卖多少钱，冬衣卖多少，就是你说了算。等百姓不买你们的布就得冻死，不买你们的铁就得饿死的时候，你这10万两会连本带利的从他们骨头缝里榨出来。朔州的骨血不卖，带着你的脏钱滚出朔州！各位大嫂子、大妹子，你们给官府织布一天才赚几10文，只要你们现在脱离互助社，签了我们江南商会的活契，以后你们织出的布，我们按2倍的价钱收，当场结钱，绝不拖欠。2倍价钱，那俺一天不就能多买3斤肉了？住手！他是大骗子，他昨天
场。大人，这掌柜的给的钱实在太多了。张婶子，你家里养了只老母鸡，每天下蛋，你靠卖鸡蛋能吃上饭，对吧？是啊，大人。现在有个人走过来，出高价要把你的母鸡买走，还许诺以后每天给你双倍的鸡蛋，你卖不卖？这听着挺合算啊。等全村人的母鸡都被他买走之后呢？等全城只有他有母鸡，他不给你鸡蛋了，他把鸡蛋卖到1两银子一个，你要不要倾家荡产去买？嘿，黑心肝的奸商，快想断俺们的根！俺不签了，不签了！咱们救人互助社，救人知府大人。好你个沈度，敬酒不吃吃罚酒，一群没见过世面的泥腿子，还真把自己当个人物了。掌柜的，那咱们现在怎么办？他们死活不卖，咱们也强迫不了啊。买不下来，那我就砸烂他！立刻传信回江南，调集30万匹夏草，5万把铁农具，走水路全给我拉到朔州来。咱们江南的货成本低得像水一样，我把价格压到他们的1半，敞开了卖。我看他沈度的互助社和铁厂拿什么跟我打擂台？我要让他们1个月内货堆成山，全城破产。糖衣炮弹被沈度用最通俗的杀鸡取卵之理无情戳破，朔州百姓守住了自己的产业底线。然而一计不成，更凶狠的商业绞杀随之而来。千百万凭借着江南庞大的资金和产能优势，发动了古代版的倾销战。江南上等花布只要10文钱1尺，精铁犁头只要30文1把，比朔州铁厂的便宜1半了。走过路过不要错过。10文钱1尺，这连棉线的本钱都不够啊！他们这是赔本赚吆喝，硬要把咱们急死啊！乔掌柜，对不住啊，俺们也是图个便宜，这差了1半的钱呢，能省一点是一点。省钱是好事，可这江南的便宜货，俺心里总觉得不踏实。大人，铁厂已经停工3天了，库房里压了5000把犁头卖不出去，工人们都没活干了。大人，咱们的布匹也是，他们江南商会财大气粗，就算亏本卖3个月也亏得起，可咱们互助社的账面连半个月都撑不住了啊！大人，要不咱们也降价？降价？跟着他们往死路上走，好看便宜，但你们忘了，这里是朔州，不是水乡江南。不降价，不仅不降，我还要让全朔州的人看看什么叫便宜没好货。今日本官不审案，咱们来试试犁。左边用江南商会的30文铁犁，右边用朔州铁厂的60文铁犁。老赵下地。沈大人，我江南的铁器又轻又亮，您这是自取其辱。犁。这朔州造的曲园犁还真不赖啊！接下来看看江南商会的农具怎么样？这什么破烂玩意儿，脆得跟生萝卜一样！俺老牛要是再使点劲儿，这铁片子非崩上人不可。江南的铁用的是轻巧的翻砂法，用来犁南方的水田和软泥上口，但到了北地这冻土3尺的地方，就是一堆废铁。江南的布是用来做纱衣乘凉的，北地寒风刺骨，穿这种布是要冻坏骨头的。咱们朔州造的东西，不图好看，只图抗造实在，能保命，这叫北地硬核。对啊，俺买那便宜铁犁有什么用断？一下到了春耕的时辰，差点被这黑心商人骗了。以后俺只买朔州自己的东西。江南商会退货！大人，咱们这朔州制造的牌子算是彻底立住了，现在连庆州的富户都指明要咱们的棉衣呢。钱百万是个见血封刀的商人，他绝不会吃这么大的哑巴亏。大人，他货也卖不出去，人也跑了，还能怎样？挤不死咱们的销路，就会去断咱们的后路。朔州的棉花、铁矿石、木炭，大半都靠周边州府运进来。大人，出大事了！通往庆州、袁州的所有官道都被林州府兵设卡封锁了，所有运往朔州的生铁料和棉花全被扣下了。他们不给铁，那朔州就自己造一座铁山。大人，您说带俺们来挖铁山，可这除了一汪接一汪的黄泥水，连块硬石头都没有啊！难道这铁还能长在烂泥里不成？这叫找铁矿，它是水里的铁器凝结而成的。虽然杂质多，出铁率不如大矿山，但它就在咱们脚底下，不需要去深山老林里拿命换。哎呦，这玩意儿俺老家沼泽里也有，原来这里头有铁。林州封了官道，断了咱们的金铁矿，
他们以为这样就能掐死朔州，但他们忘了，我们最擅长的就是从烂泥里抠出活路。开挖，把这百里挖翻个底朝天！先用水洗，再砸碎，混上咱们自己烧的木炭和石灰石，猛火煅烧，石灰能吃掉泥沙里的杂气。出铁了！虽然不如金矿炼出来的铁那么韧，但用来打农具、做城门铁皮，绰绰有余。沈大人说你们缺穿的，咱们草原上没棉花，但这剪下来的羊毛要多少有多少，俺们拉来换你们的血盐。这怎么纺线啊？又脏又硬，油乎乎的，纺车都得粘住。张婶子，用草木灰，羊毛里的油遇到草木灰熬的碱水，就会变成能洗掉的沫子。洗干净的羊毛用木梳子刮顺了，比棉花还要暖和10倍。大人，大掌柜，不好了！朔州不仅没断船，他们还在百里烂泥滩里挖出了铁，还有，他们用盐跟北方换了羊毛，现在朔州的百姓都穿上了羊毛袄子，咱们封锁的棉花和精铁全烂在自己手里了。不可能，这不可能！烂泥里怎么能出铁？羊毛怎么能纺布？你看看外面，封不住了。他们不仅自给自足，还把咱们的底子给吸空了。大人，吉时已到，请大人接旨。老赵、鲁二、张婶子、石头，你们过来。这座城不是本官建的，是用你们的铁锹、你们的纺车、你们的一天天起早贪黑的汗水筑起来的。这牌匾理应由你们来接。拉！绝境不过是未被开垦的生机，只要手里还有泥土，哪怕是深渊，也能平地起高楼。